买一台全自动洗衣机要多少钱呢？5个花西币，1个苹果原厂手机壳的钱，397，就是这么便宜。那它的质量到底怎么样呢？这期视频咱们就拆它，简单看一下功能。桶身是10千克的，正面4个按键，1个小屏幕，电源启动暂停，这不用多说。左边水位一键脱水，水位有8个档位，长按3秒直接进入脱水。洗涤程序一共有10个，长按是预约功能，其他就没什么了。桶身内的蓝光杀菌这就不用看了，假的一批。接下来拆解，先打开背面，这连接线就用一个塑料袋包着，这属实有点草率了。断开所有连接线，断开排水管，还有水位检测的管子，然后就可以从上面拆了。拆下左右两侧，还有后面的固定螺丝，上盖就可以拿下来了。洗衣机的控制部分都在这里面，先看上面。这根管子连接着滚筒，这个是检测水位的小模块，这里是开盖检测，中间是切换进水的电磁阀，左边的接头又是塑料袋，这真的有点草率。接着看前面的电路板，这就是蓝光杀菌的灯珠，蓝光杀菌很呵呵。这白色的塑料壳子完全就是为了防水。接着拆下主板，主板防水做的倒是不错，这上面灌满了防水胶。接着看滚筒，滚筒是由4角4根钢丝吊起来的，悬浮的。拆下滚筒上盖，拆下波轮盘，接着拆下滚筒固定螺丝。现在滚筒就可以拿下来了。这滚筒里面好像有水，哗啦哗啦的。滚筒里面注水肯定有原因，有知道的大神评论区里求科普，求科普。现在整个外筒就可以拿下来了，吊着它的4根钢丝，每根底下都有减震弹簧。把它翻过来，底下这部分就是全自动洗衣机的核心了，电机和离合器。这部分好理解啊，就是一个拉线盒和排水阀，它分2段拉动，第一段拉动离合器，第二段拉动排水阀进行排水。拆下固定支架，还有皮带，电机就可以拿下来了。洗衣机专用电机，逆顺双向，功率160瓦。不过呢，它是铝包的，铝包还是差点意思。接着是离合器，离合器是自动洗衣机最核心的部件，它的传动轮是金属的，不过离合器外壳却是塑料的，这整个支架也是塑料的。说塑料不严谨，应该是尼龙材质的。大多数离合器的外壳和支架都是铁的，就像图片上这样。铁的离合器一般寿命是3到5年，这种尼龙材质的寿命也就1到2年。用尼龙离合器，这成本就控制下来了。简单说一下离合器的工作原理吧。它有2根输出轴，中间这根是带动波轮盘的，外面这根是带动滚筒进行甩干的。滚筒轴后面是有刹车的，洗衣服的时候只有中间的波轮轴在左右旋转，左几圈右几圈。甩干的时候拉线盒拉动拉杆，刹车释放，滚筒轴就会跟着旋转进行甩干。洗衣机漏水呢，大多数都是离合器这里的水封坏了，这水封很容易坏。拆解完成，这397块钱的自动洗衣机用肯定是能用，就是这离合器的寿命差点意思。小米10千克的自动洗衣机也就卖800-900块钱，这种便宜的能用1-2年，贵的能用上个3-5年，就看自己怎么选择了。至于它到底值不值397块钱，铁铁们在评论区里说一下吧。好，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记得点赞哦，拜拜。